咋了？姥爷说你牛肉干做的好吃，是不是真的呀？你别听他胡说，姥姥怎么会做牛肉干呢？我就说姥爷骗我的嘛，你要是能做，我都能上牛一把大学了。好啊，你会气姥姥的是吧？姥姥给你上一块。姥姥，这点牛肉可别做丢喽。你在家姥姥做是吧？雨晴你来呀。我不会，我不会，我吃就行了。姥姥，你捡这么辣椒干嘛？别人都做五香的呀。姥姥给你做个又香又辣的。哎，这个我喜欢。装个卤料包卤一下。姥姥，不是煮过了吗？怎么又煮一遍？你懂什么？卤一下更入味哦。牛肉干炒焦了就可以了。哇，姥姥好香啊，我口水都快流出来了。先别急，姥姥做了饮料快点吃，你都不知道多舒服。姥姥你真会吃，牛肉干和狗的饮料真是绝配。